古仔，我們愛你。佩晨，這個時間非常好。永遠愛你，萱萱。我覺得做得非常對。好靚女啊！其實我們有一些永遠留在我們我腦海裏邊有啲一些記憶，對。我都講過好了。帶着自己就是哈，這個故事你們誰一起來的？你跟他一起哈。古仔，佢嘅花，呢個俾佢。都給他，古仔，來，專門從豬皮。古仔，哇，古仔，好喜歡你。謝謝。你拍第一個秦秦記，我睇到你喺旺角街頭同萱萱嗰一個幕，我第一次見到你。旺角街頭同秦青第一次秦青啊，秦青北路。秦青。